好，我是阿俊。昨天晚上在湖景坊这个房间里面住了一晚上，因为那个楼上住了一个小中馆，就吵得有点吵啊。没怎么睡好，不过也还行，因为我昨天晚上睡得很晚。现在打算起床，然后把那个昨天吃剩的那个剩饭热一下就可以吃饭了。我那个2个充电宝还在那边充电，等一会儿过去把它拿过来，待会就可以出发了。把门打开，出去看一下什么情况。昨天晚上怕，说当地这些景区的工作人员说这边有狼啊或棕熊，然后不然这个它在抵着的。今天是阴天吧？看一下。工作人员们，今天是阴天啊。你们看远处那个云啊，遮遮绕绕的。然后把那个饭热了一下。清澈。现在基本上可以出发了。刚刚我去这个帽子啊，早上去拿充电宝，然后洗脸的时候拉到人家那个景区洗漱台上面的那个厕所的洗漱台里面，刚去拿回来了，然后去看一下还有什么漏掉的东西，好像没有了，都空荡荡的。下次有谁骑车可以来这露营啊，然后取水的话，可以在那个景区呢，跟人家那个门卫，那个就收门票那个卖门票那个地方，跟那个门卫跟人讲一下，然后说去上个厕所啊，然后去接个水啊，或者找人家说充个电什么的，就跟人家说一下人家都会帮忙的，这边人都挺好的。然后我现在要出发了，上面写的亚热乡是往那边去，然后马修桥马游木拉检查站，还90千米啊，海拔4900，也算是比较高的了。这个天啊，一会儿阴啊，一会儿热的，一会儿阴一会儿晴，晴的时候就天气是特别热，阴的时候就比较冷啊。
现在又有点凉了。刚刚在太阳底下晒的，这一块晒黑的。在前面在骑那个独库的时候，那段在那个柱子上给挂了一下。那边应该在下雨啊，天气不好。今天都没怎么拍视频了，出发吧，继续骑。现在开始下雨了，好像吹的是顺风。还有19公里到公住处，不知道那有没有挡雨露营的地方。看看前面那个地方是亮的，那个地方有太阳没雨，这片是在雨里面。我打算就是等一等，前面那个估计雨下的更大，我打算在这等一下，停一停，让这个雨下过了之后再走。看，现在下的还不是特别大。你们看前面那个山上那个雾茫茫的看不见的地方，那就是那个大雨的地方。山隔壁还是山，都有一个伴。小心海枯石烂，也许我笨蛋，飞太慢会落单，太快会受伤。哦，日子不就都这样？天会晴就会暗，我早就习惯。一日为了3餐，不去寒酸。为给你取暖，我把翅膀折断。我遭遇那些苦难，你却不管。我飞翔在乌云之中，你看着我无动于衷。有多少次波涛汹涌在我心中？你飞向了雪山之巅，我留在你回忆里面。你呈现我替你留守人间，麻雀也有明天。公路边，这有几间房子，不知道有没有人住的。不出意外的话，应该要出意外，都锁着的。那个房子都锁着的，锁着门关着的，没办法。刚转了一下，这边房子这几个都是锁着的，这应该是有人住的。这是附近那个牧民的，当地牧民的，所以说住不了。只能继续往前骑一点，看一下吧，能不能找。好了，现在快5点了，然后肚子有些饿了，然后今天的话就在这露营了。乔总，西南线上面最容易露营，或者说最方便露营的地方，找个干燥的这个桥洞就好了。这头干净一些，我等会儿过去。是的，等会儿啊，我得抱几块石头，搭帐篷的话，把它几个脚给它拴住，抱4个石头。
待会儿太晚了，待会儿天要起风了。屋也太小了，搭帐篷有些。我已经吃饭了，太热了。不过这个木之厝这边好冷啊！这个木头。这个木头太那个啥了，太宽了，放在里面烧的时候